离开了鸡西，我们的下一个目的地就是新凯湖。提到了新凯湖，可能很多人没有听过，但是它可是中国最大的界湖。曾经，也就是在160多年前，它是中国面积第2大的湖泊和中国最大的淡水湖，也是世界第4大淡水湖。之所以不太出名，因为现在这个湖泊被中俄双方所共有。新凯湖位于中国黑龙江鸡西市，处在中国俄罗斯交界的位置。在1860年以前，新凯湖是中国内湖。1860年中俄北京条约签订后，它变成了中俄界湖。从此，新凯湖北不到1/3的面积属于中国，南部则属于俄罗斯。冬日里的新凯湖完全冰封，每年还会有冬捕。新凯湖的白鱼可是远近闻名的，在冰封的湖边行走，感觉空气甚至都已经被冻住。偌大的观景台附近，就我们2个人在静静地欣赏这是另一种形态的新凯湖。离开了新凯湖，我们继续赶往珍宝岛，路过了中国和俄罗斯的密山口岸，也欣赏到了东北那清冷却又美丽的日落。终于在晚上抵达了中国俄罗斯边境的虎头镇。我们现在在从鸡西去新凯湖的路上，那你往右点。它这个高速上的雪都不清了，这点还好，刚才我们走那点都没有清，前面这块又没清，它只留了右边这半个车道，所以你看所有车都是特别挤在过这个。那边雪太大了，骑不过来，感觉能走边全部是雪。它这好像是晚上风刮的路上的，还不是下的。是的，这就是那种白毛风啊。在车上睡了一觉，醒来已经到新凯湖了。我睡觉的时候，文涛专心致志地开着车。新凯湖这边夏天是收门票的，冬天过来没有看到什么阻拦啊。我们这一路就把车开到了新凯湖湿地公园的旁边。这条路啊，就是大新凯湖和小新凯湖中间的路，是个县道。我们再往前面开一点就可以看到2个湖了。刚过来的时候看到一个标语，写的还可以看冬捕，有个冬捕节。冬捕节是前几天听说。又是寒风凛冽的一天啊！我和飞现在在中国和俄罗斯的边境地区，界湖。对，界湖。今天我们来到了这个新凯湖。其实我们本来的计划是没有新凯湖这一站的，但我发现啊，从鸡西去珍宝岛刚好就路过那个新凯湖，所以我们进来看一看。我们现在在一个县道上，这个县道位置特别好，它的北边就是小新凯湖，南边是大新凯湖，这个县道从中间穿过去，所以风光超级美。刚刚文涛航拍手应该都拍到了。对，一条小路，2边都是湖。是，因为我们早上修车的时候啊，那个鸡西那个大哥跟我们说，现在冬季的新凯湖没有什么看的，全部结冰了，一个大冰湖，唯一能看的就是冬捕，但冬捕已经结束了，所以我俩就今天，这不是我们的目的地，只是路过。稻草那片应该就是类似湿地，就是陆地向湖转变那个过程，湿地一样的。其实我们俩现在站的这个地方啊，按道理都是要收门票的，但是冬季呢，这边所有的包括这个景区的服务中心，还有所有做生意的人全部都撤掉了。对，这边没有任何人收门票，我们就进来可以直接看到了。对，但是这个风真是不好受。湖边特别的冷，2个大冰块，就是我们俩现在站的这一侧，这个就是小新凯湖。大家可以看一下地图，其实小新凯湖非常的小，就是窄窄的一个水道。虽然从这个位置看，全都是白色的，现在分不清湖是哪儿。对，其实要是夏季的话，湖是蓝色的，可以看到应该就是一个窄窄的一个湾。对，我们现在想办法到大新凯湖那去看看。在湖边真的太冷了，太冷了，就感觉2个超大的冰块在向我们散发着它的寒气，就这种感觉。刚才我们碰到了2个本地大哥，我们给他们打听，现在哪还能看到冬捕。
然后大哥说我们来晚了，冬捕已经结束了。然后我们说那明年什么时候来能看？大哥说现在冬捕好多都是假的，然后湖里没有那么多鱼，很多是买来的鱼。对，就冬捕现在已经成为一个给游客表演的项目了啊。当然东北这边冬捕是挺多的，但是游客来不一定能有机会看到真正的冬捕，很多是那种表演的景区表演项目。我们俩现在已经来到了大兴凯湖的湖边了。这边景区冬季不开放，所以全部拿这种网给围起来了。这边写了此处封闭，禁止入内，铁丝网封闭危险，发生意外后果自负。所以我们只能站在这个位置远远的给大家拍一下了。我之前就听很多人说过啊，新凯湖是东北的马尔代夫。果然你看这个茅草顶这房子就特别像海边那种感觉。其实呢，我看过以前新凯湖夏季的照片，还是很美的。它那个水啊，真的像海水，不但是蔚蓝色的，而且还一波一波的有浪卷上来。我们现在可以看到虽然整个湖都结冰了，成白色冰湖了，但是最岸边的还可以看到曾经浪卷起来的那个痕迹。你看最边上的浪是往上翘的，冰块是往上翘的弧度，还是有点像渤海边那种。哇，只不过这水边就感觉超级冷啊。其实我们现在站的这个位置的气温不算低，也就是个负13，但是一到这种大冰块的这种地方啊，感觉整个在拉低10度，负20多的那种体感温度，跟我们那天去边远大世界的时候感觉是差不多的。那既然到了这里我觉得有必要给大家就说一说新凯湖的故事。大家都知道我们国家现在最大的淡水湖是鄱阳湖，但实际上呢，以前中国最大的淡水湖应该是新凯湖才对。那大家知道，在清朝前期，新凯湖是我们中国的内湖，我们的边境是在这儿要往外推很多的，把整个新凯湖是包进来的。那根据一些水文的数据来看的话新凯湖的这个湖面的面积是要比鄱阳湖大的，所以呢，在以前新凯湖是我们国家的第一大淡水湖，同时也是仅次于青海湖的第2大湖。但是呢，1860年签订的中俄北京条约里面规定，把我们的新凯湖南侧大概2/3的水域划给了当时的沙俄。那我们中国目前只占有这一大片湖的北侧这边大约不到1/3的湖面了。那从此之后呢，新凯湖属于我们的面积就大为减少。那我们国家现在最大的淡水湖就变成了鄱阳湖了。而新凯湖呢，也由这个中国的内湖变成了现在的界湖。其实呢，新凯湖的风光自然它是美的，但它更深一层的这个地理意义。很多人来这边旅游不单纯的是来看这种湛蓝色的湖水，这种湖水在很多地方都可以看到，但是呢，它的意义是不一样的。我站在这边虽然是冬天了，但是真的有马尔代夫的感觉。因为前面你看这种大的这种冰浪，感觉要涌上来了，特别好。还有这种草做的这种小亭子，特别有这种度假的感觉。可惜现在太冷了，我们没有办法度假。如果夏天来的话，这边挺好的。这边是一个大的观景台，现在它也封闭了，上不去。在上面是可以看到小新凯湖，就完全归中国所有的小新凯湖，和这边归中俄双方共同所有的大新凯湖。能看到两个湖不同的景色。他们说夏季的时候还可以坐船出去玩，然后也有那种环湖的那种车可以坐，可以就是一路上去领略，左边是湖，右边是湖，中间是一点入地的感觉。现在冬季呢，全结成白冰了。但我总是感觉如果它能跟青海湖一样，我们有机会自驾车把整个湖环一圈，也是挺完美的。但现在就是这么个现状了对，我们可以在中国环一半，再去俄罗斯环另外一半，环一点但这边没有口岸，不能直接沿着湖开出去对，走吧，咱们要不然上车吧，太冷了。因为这个景区没有开，我们今天来就是很有限的能看到这一点，还好我们能航拍一点是，那夏天这边呢有什么玩？给大家介绍一下，有快艇、摩托车、水上飞鱼。水上飞鱼？什么是水上飞鱼？我也没玩过，我觉得应该都是那种水上的游玩项目吧，特别快那种 biu 一下那种。这个茶壶叫什么湖？不知道。新凯湖。你看吧，就这样一个造型。是。
太冷了，看走吧。这边的语言都不是中文和英文，是中语、汉语和俄语双语的。看那个船冻在那儿了。对，汉语和俄语应该也有一些俄罗斯人要通过边境过来的话，在这边旅游的。东北的俄罗斯人挺多的，挺多的我们昨天在绥芬河就见到了好几个。绥芬河见到了，在那个哪儿也见到了，那个珲春也见到了。小心啊！对，小心。哎呀，哇，没有人。刚刚我们看到有几个黑哥，就是黑 G 那个车牌，对，是鸡西本地的，他们就来了，在旁边瞅了一眼就走了，因为实在是太冷了。对，这个观景台其实特别的大，还有电梯可以上3层，可惜这现在边是收费的，现在冬季就关了。是，可惜现在我们去不了，只能不能上去给大家看看了。新凯湖景区那边实在是看不到什么东西，那边全部给封起来了，都是隔着网，有点远，所以我们决定，我们本来是要顺着这个新凯湖往东边走的，但我们现在临时决定顺着湖的往西侧走，因为西边就是中国和俄罗斯之间的密山口岸，那个口岸呢，就是新凯湖被一分为二那个其中的一个点，应该是湖的这个西侧的一个点。我们现在开车过去，一路也是沿着湖的。我发现啊，我们这次来东北，很多的路途都是沿着江在走的，从这个松花江到牡丹江，然后前段时间呢又一直沿着中朝之间的界河图们江，再沿着这个绥芬河，那到现在呢，到了这个新凯湖这里，我们即将要沿乌苏里江走了。因为新凯湖呢，从这个湖的东北部那里汇出去了，出去之后，这些大量的水就汇进了一条河，而那个河最终是流入了乌苏里江的。所以呢，再往前面走的话呢，我们基本上是一路上沿着中俄之间的界河乌苏里江在走。那大概到了再往更北的地方，就会继续沿着另一条界河黑龙江走，挺有意思的。东北的这些主要的水系，我们基本上都走完了。看一下我们的位置，我们马上要开到新凯湖的西北角这个方向了。这红色就是国境线，可以看到啊，我们国家其实占新凯湖不到1/3呢，28%、29%差不多。我们现在马上就要到密山口岸了，当地密山口岸在左边。现在距离口岸导航说还有300米，我们现在已经看到我们的国门了，哈哈，快要到了。然后我们俩现在就在这个湖的西北角，红色的边境线上面。右边的这一边是没有一个人为划分的，这边是一个河，看着曲里拐弯的，其实这是河，这条河是作为2个国家中俄的边境线的。那这一片呢，就是有这个口岸。密山口岸，这个口岸呢就在我们的这个方向一点点，走过去看看吧。我们现在下车了，往口岸那边再走走，就剩下最后的50米了。可以看到啊，那边的卡车正在出境。这个口岸应该是只有货物可以通行的，而且听说是分时段的。你看这边还有一个口岸商店呢，国门商店卖的除了鱼和虾鱼和虾就是新凯湖这边产的，其他的全都是那种苏俄精品行呀、俄货精品行呀，都是俄罗斯过来的商品。对。同时呢，这里还是一条国道的终点，我刚才发现了，国道501的终点就在这儿了。我们去前面拍拍照片吧。好。卡秋莎俄货精品行。这边还是冷啊，在湖边口岸那边也冷。太冷了，这儿边民护市也是一个市场，但是还是个冬季啊。东北实在是人太少，大家都在屋子里不出来，这外面市场到处都没有人。对。我们现在这个位置哈，距离对面超级近，中间大概有个1公里的缓冲区了。我们这边的口岸叫密山口岸，俄罗斯那一侧呢是一个很长的名字，我没记住。总之呢，从这个门出去，中间就有一点点的缓冲地带，然后就到俄罗斯国境内了。这边真的是边民护市贸易区啊，密山中俄边民护市贸易区商品展示厅。它那个大门开着不？咱一会儿去看看。走。
你看这一侧还有卖这个干鱼、干虾的，都是新凯湖的特产啊。对，那边是出境的货车，然后再检查，应该是。我和狒狒到这个冰山口岸的旁边了，看到这个监护港，上面都写的是俄语，我俩也看不懂什么意思，反正知道是俄语。Спасибо。密山口岸通关流程、收费标准、出入境通关流程。哎，它这边好像主要是这个公路货运啊。对，刚才一个中国的大哥已经开着我们的货车出境，特别快，对，感觉手续还是非常简单的，就出去了。我们现在已经离开新凯湖了，准备去往下一个目的地珍宝岛。从这儿到珍宝岛还有200多公里，全程走国道的话需要将近4个小时。我们现在在去珍宝岛的路上，拐到了一个乡道上。我这边雪好厚啊，但是它这个乡道把雪铲了也还行啊，就是都给你堆到马路边了，超厚。可见啊，这平时这雪下的多厚，家家户户的烟囱都冒着烟。其实没有到饭点儿，大家烧那个是为了取暖。看看这边，家家户户的房顶都是烟囱。天黑得太早了，现在才是下午的4点15分。看看太阳已经到地平线上了。今天鸡西这里的落日时间是4点31分，再过15分钟，太阳就完全到地平线下了，马上天就黑了，实在是太早了。看这会儿，这太阳已经基本没有什么光芒了。太阳已经落到地平线跟前了，再几分钟，这边就要开始天黑了。这就是传说中的风吹雪路段，一堆雪在路边堆着啊，风吹过来，像极了我们去年在南疆风吹沙的那个沙漠公路上的。我们现在已经到了虎林市，虎林市是一个县级市，但我们不打算进去了，县城就在马路的左手边。我们准备往前再走走，去虎林市的虎头镇，去那儿休息。因为虎头镇呢就挨着珍宝岛的湿地公园那儿，这样我们明天早上玩起来比较方便一点。我们现在终于到虎头镇了，先找点有没有吃的。有一个饭庄还亮着灯啊。我俩现在把酒店订了，虎头镇这边酒店还挺多的，因为现在是冬季，饭店还挺便宜的，酒店挺便宜的。有几家还开着呢，还有麻辣烫、烧烤。我狒狒经过一天的跋涉，终于来到了珍宝岛湿地公园所在的虎头镇。这里还有虎头要塞，给大家看一下这个虎头镇，还是挺冷清的。不过比我们想象中的好一些，感觉还有几家吃的。你准备找点吃的，吃点啥？太冷了。想吃啥？看我的热气。想吃啥请你吃。吃啥都行。搭上这会儿天已经乌漆麻黑了，但现在不是半夜3更，现在才是刚刚18点啊，下午都6点。对，已经黑了，天已经黑了1个多小时了这边。对，这边真是天又黑又冷。我俩走了那1-2分钟，感觉已经冻得不行了。乌苏里江的鱼，这边挺多鱼哈。这离边境才大概1公里左右。靠，滑热气。看一下地图啊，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的位置。
看，我们在虎头镇啊，把地图缩小，指北针先打开，看这条蓝色的就是乌苏里江。乌苏里江，我们现在所在是珍宝岛保护区，珍宝岛湿地。看，红色就是国境线，这边就是俄罗斯，然后两个国家以乌苏里江为界河，我们就在河边儿，近吧？超冷，超冷，哈一口气，就这么冷。我们刚刚去看了一个那个铁锅炖，一个小鸡200多块钱。第一次在东北吃烧烤，要了5个羊肉串，味道烤挺好的。然后给狒狒没有要，狒狒就看着我吃。老板把这个烧烤还有料都放到这个纸上，对，放在纸上挺好的。中午的晚饭我要米线，狒狒要的是麻辣烫。天冷的时候零下10几度、20度哈，吃个热乎乎的，感觉还是挺幸福的。